现在突然间转弯启动中，突然间就熄火了。主驾驶来启动，启动起不了，转向转不了，滴不了，中控屏没有熄火。来下了啊！锁车毫无反应，一点反应没有。这是新车啊，牌还没上。何先生说，视频里是一辆奥迪 A7L 轿车，目前在杭州绍兴路上一家17奥迪 4S 店检修。不过，他这辆车是在余杭区 EFC 欧美广场的上汽奥迪门店买的。上汽奥迪它出的车型和17奥迪的车型是不一样的，它是新出的一个是 A7L 嘛，属于 A7 的国产化，所以这款车型的话只有上汽奥迪有啊。因为当时本来是计划是买蔚来的，然后走的话看到这款车是比较喜欢，所以说当时就把这个车给定了。何先生说，这辆车的落地价在42万元左右，他4月份交了定金，5月18号左右提车。何先生回忆，大概在5月末的时候，车子主驾驶的座椅出现了异响，6月17号左右，售后把椅子拆下来修好了。不过赔偿问题还在协商中。这个问题协商还没有处理完之后，就出现了在6月26号晚上凌晨1点半的时候，我在去出差的路上，在地下车库的负2层转弯时候，车子在行驶过程中就熄火了。主驾驶的那个中控屏亮，它的仪表盘包括电路板它已经都不亮了，包括摁滴滴声，它喇叭声都不响了已经。具体的这个故障的一些描述啊，说实话我这边是描述不清楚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维修团队在做。我就是有故障的这个情况我是知道的。这家上汽奥迪门店的原经理说，他们这里只是销售点，车子的售后维修是绍兴路那家 4S 店在做。不过他表示，何先生的事情确实是由他这边协调处理。排大出的原因是后排的网关出问题，导致了保险丝烧断。我现在诉求，因为这个是完全是行驶到我的个人安全问题了。我当时跟那个4S店也沟通过了，我的诉求是换辆车嘛。那我们是就是呢，一个是一个季节的维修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就是把那个跟总部也是在协商嘛，这个事情。这里说到的网关是一个信息中转的模块，跟车辆电路关联。何先生说，他之前接到过上汽奥迪总部工作人员的电话，对方告诉他达不到退换车的条件，他也去了解过汽车3包法，维修3次以上都没有解决的话，才能去达到退车的标准。这个我也是了解的。但是这个网关这个东西，因为是我在行驶的过程当中，就是它出现熄火了，我也说了，静止的话熄火，它启动不了，我也可以理解。但是行驶开的当中就熄火，而且我还是在转弯的阶段。那如果那天我上高速，我的个人生命是没有保障的。那你说这个问题同一时出现在3线，出现3次，那我觉得我可能没有这么好的运气，去让它出现3次这个概率。那这次我都可以接受，你不换车，是吧？那你就是给我出个证明，再出现任何质量问题再不换，因为我没办法相信这个车了。对于何先生提到的网关，原经理专门向维修人员了解情况后，通过电话回复了记者。他这个其实就是把这个控制器更换了之后呢，就这个问题就是可以解决的。那这个网关为什么会出现问题啊？因为毕竟是新车嘛。因为这个东西呢，就比较难解释，因为在车上的话，有一些各种功能，就是可能某一件可能出现故障的这个概率还是有的嘛。原经理说会继续和何先生沟通。1818黄金业记者报道。